齐做 YG 练习生，人校玉大打出手 ，Big Bang 社同燕星合照，乜手都冇。系 VIP 嘅你一定记得 ，Big Bang 喺06年出道之前，曾经拍过纪录片《Big Bang 出道实录》。佢哋出道之前嘅辛酸点滴，你唔会忘记。咁你又记唔记得节目后来飞走咗一位成员，而嗰位成员就系09年凭住 Beast 出道嘅张衍星。虽然 Top 曾经讲过，Beast 현승군과태성군과동갑입니다둘이서왜맨날고기를굽는지모르겠다고그막내인승리가왜안굽느냐둘이서작전을짠거죠예현승이가너도좀고기좀구워승리가계속먹다가승저고기못굽는데요 누군고기잘구워서굽냐저도고기못굽는데요 저는구워본적이없어요之后仲因为咁而大打出手添啊！不过事隔咁多年，佢哋都已经重拾友谊。寻日佢哋喺音乐节目《人气歌谣》后台上面碰面，仲好开心咁一齐合照。呢张系佢哋分开九年以嚟第一张大合照嚟噶。队长 G Dragon 更加揽到燕星实一实，咁好感情，太阳梗系晒下命啦。而今日就系太阳嘅生日，适逢佢哋寻日又喺《人气歌谣》攞第一，胜利就喺台上面煽动大家一齐唱生日歌。사실내일우리태영생일인데그런의미에서생일축하합니다생일축하합니다사랑하는태영여아감사합니다네아내생일인데제가다부끄럽네요감사합니다 네, 네GD 更加将自己同埋其他成员合成为女 model， 围住太阳和佢牛一，认真之兄弟心、哦。Face pop， 日开 Jack Con， 看了最强。